嘿，你有没有过这种感觉？总觉得幸福啊，就在下一个路口，只要换个地方、换份工作，或者换个人，一切就都会好起来。但如果真正的满足感恰恰就藏在原地，藏在我们已经拥有的东西里呢？今天咱们就来聊聊这个听起来特简单，但做起来又特别难的话题：维修和保养。你看这张图配的文字，为什么旅行结束后我依旧不快乐？因为你是带着悲伤出门的。哇，这话简直太扎心了，对吧？我们总以为跑到个新的地方，问题就没了。但结果呢，常常是我们把一模一样的烦恼、一模一样的不安装进行李箱，带到了另外一个地方而已。所以说，问题根本不在于风景，而在于看风景的那颗心呐。好，那咱们就来认识一下提出这个想法的人。这篇文章的作者科特·阿姆斯特朗，这个人呢，他身上有个特别有意思的地方，可以说是个小小的谜题吧。他同时在做两份工作，而且这两份工作呀，你听起来简直是八竿子打不着。先别急着揭晓谜底，咱们先看看他都干过些啥。你看他这个履历，哇，简直了！从农场的工人到修屋顶的师傅，还当过摄影师、咖啡师、杂志编辑。最厉害的是，他还是个植树工，亲手种了快50万棵树。你想想，这么多动手又实干的活干下来，他对做事儿这件事儿的理解肯定跟我们不太一样。好了，谜底揭晓，他现在的工作是家庭修理工，还有兼职牧师。是不是觉得很奇怪？一个修东西的，一个管心灵的。但你仔细看他说的这两句话，就觉得，有意思了。作为修理工，他会说，我能帮你修好你的旧房子。作为牧师呢，他又会说，你根本不需要一个全新的生活。你看，这两件事背后其实是同一个道理，对吧？那就是别总想着扔掉旧的换新的。你手头上的东西，不管是房子还是生活，都值得去修复、去升级。行，那咱们就先从他修理工的身份说起，来看看他的这个修复哲学到底是怎么回事儿。故事嘛，得从一个特别不起眼的小东西开始，一个指甲刀。这句话可以说是作者整个理念的核心了。维修并留下，利用你已拥有的，静坐片刻，盘点一下，做出些改变，必要时就做大的改变。听起来是不是挺直接的？意思就是别老想想跑，也别老想想换，先停下来，看看自己手里头到底有啥，然后呢，用心去维护它，去改善它。那咱们就来看看刚才说的那个小小的指甲刀到底惹出了多大的麻烦。作者管这个叫装修朵米诺效应。你看啊，10年前一个指甲刀掉进了水槽里，没人管，结果呢，下水道生锈了，想去修吧，一不小心水槽给弄裂了，得换个新水槽吧，发现跟旧的洗手台不搭，那就换洗手台，结果新洗手台又跟地板不配，这么一步一步下来，最后你猜怎么着？整个卫生间都得翻新。这就是一个典型的小问题被忽视，最后完全失控的例子。所以就因为当时没把那个指甲刀捡起来，最后的代价是什么呢？一张后面带着好几个零的上万块钱的账单。你看啊，这个故事就特别清楚地告诉我们一个道理，一个小问题你放着不管，拖着拖着，最后要付出的代价可能是你根本想象不到的。好，修房子的故事讲完了，现在咱们把这个修复的理念用到一个更复杂的地方，我们的生活和人际关系上。道理是一样的，但你马上就会发现，这个难度啊，可不是一个量级的，简直是指数级上升。作为牧师嘛，作者当然听了太多人内心的挣扎。他跟一些人喝咖啡聊天，听他们讲，比如有个男人哭着打电话给他，说自己不知道怎么去爱自己的孩子，还有一个马上就要抛弃自己的家庭了。这时候作者做什么呢？他说，我能做的其实就是买单请客，然后安安静静地坐着听。他发现有时候最厉害的修理工具根本不是什么大道理，就是简简单单的陪伴和倾听。你只要留下，你只要在场，对一个快要崩溃的人来说，就是天大的力量了。而且啊，在这些对话里，他反反复复听到一些特别类似的抱怨。就比如说，很多人会跟他说，哎呀，太累了，一点自己的时间都没有了，为了家庭，自己的梦想什么的都得放一边。
听起来是不是特别耳熟？感觉自己完全被消耗掉了。还有关于婚姻的抱怨就更多了，感觉婚姻跟以前不一样了，俩人没什么共同话题了，激情也没了。哎，他或者她已经不是我当初认识的那个人了。这种话我们可能自己没说过，也听身边的人说过吧。这其实就是一种非常普遍的、让人挺沮丧的现实状态。然后作者就拿这些抱怨跟他自己干过的那些最累的体力活儿去比。你想想，他种过几十万棵树，修过屋顶，肯定干过不少苦力活儿。但他自己怎么说呢？他说，在日复一日的琐碎甚至是创伤里，努力当一个好丈夫、好爸爸，这绝对是我这辈子干过最难最难的事儿。真的，跟维持家庭关系比起来，那些体力活儿都算不上什么了。这才是真正考验人力量和耐心的工作。所以啊，每当有人跟他说我受不了了，我想走，我想离开的时候，他就会问一个问题，一个直击灵魂的问题：你想离开？行，但离开能解决什么问题呢？你看，这个问题就问到点子上了。离开到底是一种修复，还是一种逃避呢？是不是只是换个地方继续逃避我们真正该做的功课？那问题就来了，为什么我们遇到问题，下意识的反应总是跑，总是想换个新的，而不是修一修呢？这事儿可能得把眼光放远一点，看看我们身处的整个社会文化到底在跟我们说什么。你只要看看身边的广告就明白了，他们在承诺什么？闪闪发光的新手机、新技术、新的旅游体验，他们都在告诉你一件事儿，一个终极的承诺：只要你拥有了这个新的东西，你就终于可以快乐了。这其实就是在卖给我们一种幻觉，一种换新就能解决所有问题的幻觉。其实啊，我们这种对新东西的渴望也不是今天才有的，它可能就藏在咱们人性的最深处。几千年前有个哲学家叫奥格斯丁，他就说过一句话：我们的心躁动不安。意思就是人的内心啊，天生就是不满足的，总是在寻找，总是在渴望点什么。所以这下你就明白了，关键点就在这儿。那些广告商，他们并没有创造出我们的不安，他们只是比我们更早的发现了这个秘密，发现了我们内心深处的这种躁动。然后呢，他们就想尽办法去培养它，放大它，最后把他们的产品包装成能安抚这种不安的解药卖给我们。而我们呢，还真就信了，然后就不停地为这个故事买单。好，聊到这儿，我们把一个修理工的动手智慧和一个牧师对人心的洞察放在一起，你看我们能得到一个什么样的结论呢？作者说啊，维修并留下听起来很简单，因为它确实就是这么简单。但是啊，他又加了一句，简单和容易可不是一回事儿。这句话太关键了，道理一句话就说明白了，但真要去做到，可能要花我们一辈子的力气。简单真的不等于容易。你就想想婚礼上的誓词，无论顺境逆境，谁都喜欢在顺境的时候留下，对吧？那太容易了。但这个誓言的全部意义，它真正的考验，恰恰是当逆境来的时候，你还愿不愿意留下？你还愿不愿意去动手维修，去用心保养？所以，下一次当你面对一件坏了的东西，一段紧张的关系，或者一个让你不满意的现状时，也许在叹气之前，可以先对自己默念一遍：维修并保养。当那个想放弃、想逃跑的念头又冒出来的时候，再给自己一次机会，也给对方一次机会，对自己说：维修并保养。因为这可能真的是我们这辈子能做的最勇敢也是最难的一件事了，那就是维修并保养。